每年一到深秋，昼夜温差加大，空气湿度也在降低，不少小朋友都开始咳嗽不断。而看到孩子咳得小脸通红，家长是又心疼又焦虑。这个时候，家长可以看一下孩子是否有皮肤干燥、便秘、流鼻子、舔嘴等现象。这个时候，润燥是防止秋季咳嗽的关键。想要秋冬不咳嗽，从今天开始多喝这一道汤，健脾养胃，肺气足了，免疫力就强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朵泡发好的银耳，泡发好的银耳剪去根部。秋天多喝一些银耳汤，润肺降燥。银耳捏碎之后，用水冲洗干净，洗好的银耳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莲藕，莲藕去掉皮，然后切成块，再把它切碎。剁碎好的莲藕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再准备一根铁棍山药，铁棍山药清洗干净，去掉皮。然后切成片，也是一样，把它剁碎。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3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然后再加一点枸杞，煮2分钟左右就可以。一款非常简单方便的清热润肺糖水就煮好啦。